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熊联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妹子，便利数组的方式，咱们介绍了 for 循环，也叫做 forish， 对不对？嗯。forish 是用的居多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其次是 for 循环。嗯。那这节课呢，咱再建一个，再看一个什么便利数组的另外一种结构，什么 list、each 和 while 循环，对不对？嗯。其实这几个是不搭边的东西。while 循环咱接触过了吧？嗯。那 list 和 each 是一个什么东西啊？是一个函数而已，听着吗？是一个函数而已。那看好了，把两个函数和 while 结合，咱们就也能实现一个数组的便利，听着吗？那效率上呢，跟 forEach 差不多。那使用的难度上呢，比 forEach 要难一些，对不对？它还不如 for 效率高，所以呢，用它的几率很少。但是咱们为什么要学它呢？因为后边它有方便的地方，就是便利数据库表的时候经常用。但是咱现在又没学到连接数据库获取表结构，对不对？嗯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咱只能用 list 和 h 来模拟一个什么？模拟一个数组的表那种形式去处理。实际用到的时候是 list 和 while 去用的，用 h 的很少，听懂吗？那这节课呢，咱们就分三部分去讲解，一部分是学习 list 的这个函数，一部分是学 h 这个函数，再学一次它三个的结合，对吧？有可能咱这个需要三小节才能完成这个介绍。虽然这个不是咱便利数组的重点，嗯，但是呢，有用到的时候，也有人在使用，特别是在后边便利数组在用，记住这点，所以咱不得不学，听懂吗？嗯，咱不是说挑重点的学，其他就不用了。但是你看别人用到的，那就麻烦了，对不对？嗯，好，那咱们先学一下 list， 它是干嘛的？听懂吗？嗯，那这节课就主要玩这个。咱也不多想，我把这个笔记打开，啊，上边的内容呢，咱们便利这个先别着急删，后边有可能咱怎么的还会用到，对不对？嗯，我先把它注释掉，只要把代码打到下边就可以了。来，我们这几个记住，先不管是循不循环，对不对？嗯，咱先主要是把这个 list 弄懂，看一下 list。首先它是一个函数，听懂吗？是一个函数。但有但那就是有点转折的意思，对不对？那但怎么了？这个函数怎么了？和其他函数用法不同，只要理解这个不同就行了。那具体的细节咱会一个一个处理，听懂吗？啊，那有不同是什么呢？首先咱们要理解一个什么问题呢？通常咱都是调一个函数，对吧？把函数的返回值给一个变量，对不对？这个变量是不是就对函数的返回值啊？而这个 list 的变量，我起一个好听点名字，其实一回事，对不对？啊，那而这个的语法是什么呢？ list 它后边加等号，看到了吗？这一点就很奇怪吧。嗯，它不是说很少见到 list 的前边有等号什么的 ，VR。如果这样用法跟传统的函数是不是感觉很像啊？对不对？它的语法等号不是写在这个，而是写在前边。那如果把一个内容、把一个表达式放在了一个等号的左边，等号左边通常呢是放变量用的，对不对？什么东西赋值给变量，对吧？如果这个函数放在左边，那就意味着什么东西赋值给 list 的，听懂吗？什么东西赋值给 list 的？所以语法结构上跟传统函数一样吗？不一样吧？这块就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差别了，对吧？那除了 list 的，我真没见过 PHP 有其他的函数有这种写的写法，只有它特殊，记一下，对不对？那你就不要往函数上去理解这个东西了，对不对？就把它看成是一个工具，听懂吗？
那他说了，等号左边是放例子的了，那等号右边是不是什么都能放吗？我一加一可以放吗？一加一赋给一变量可以，对不对？但是一加一赋给例子的不行。所以呢，咱们这块的用法第一个就是什么？等号，先别着急，等号什么？等号左边使用 list 的函数，但这还管它叫函数，对不对？嗯。而等号右边只能是一个数组，听懂吗？只能是一个数组，这个数组怎么了？可以是一个变量，也可以是直接声明的数组，对不对？什么意思呢？这咱就去掉了，看啊。可以是这样的，一个 AR 数组跟 ARAY， 对不对？ ARAY， 然后这里一二三四五，看到了吧？可以把这个变量打入 AR 给它，对不对？当然只要左边放一个数组就行，这个变量能代表一个数组，代表上面的数组，对不对？那我这块直接写数组行不行啊？可以吧？比如说写上，我就随便用几个值吧，比如说妹子，好久没有妹子这个值了，对不对？风格，对吧？还有什么？第三者指的就是他，是吧？放三个，对不对？嗯。那这三个数组里有三个值，那我声明的数组什么数组？所以。对，所以数组。对吧？这很明显的索引数组。那现在看这结构是不是有点迷茫啊？数组给这个函数有什么用啊？你可以打一个函数，还是可以打一个。对，这就是咱们学历史的什么作用？它的作用在哪？作用的地方，听懂吗？那作用在哪儿呢？历史的既然能称为函数，对不对？称为函数，那么就可以写参数。对吧？通常都是什么？第二个，数组中，因为等号右边是放的数组，有几个元素，数组中有几个元素在 list 中就有几个参数，而且什么参数必须是变量，不能是值。知道吗？而这个变量就是什么？新声明的变量，你自己新声明的应该说自定义的变量，不能是值。那什么作用呢？你看，先按照这个要求，咱们把它写出来啊。三个。比如说，第一个妹子，那它就是A， 第二风格 B， 第三个第三者 C， 我自定义三个变量，对不对？那这个结构咱写完了，是不是就能看出功能是干嘛的呢？作用就是什么？将数组中的元素转为变量使用，干这个活的。不然的话，这个数组如果想访问，是不是得按数组下标去访问？对吧？是不是得按下标一个一个的访问妹子？是下标是零，下标是一，下标是二，对不对？是这么去访问，但是有好多人呢不喜欢数组那个访问，因为是带中号，对不对？那就把数组有的时候咱们需要转成变量，对吧？那转没转成呢？现在我只要输出刀了飞就会是妹子，对不对？那输出刀了 B 就是风格，对吧？刀了 C 就是屏幕外那家伙，对吧？咱们看一下可不可以？来，妹子风格第三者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就相当将数组的元素对应的转成对应的变量了？而且是按顺序转换的，对不对？第一个就给第一个变量，第二个就给第二个变量，第三个就给第三个变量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没问题吧？类似的功能知道了吧？那它的用法也知道了吧？比较特殊，对不对？
当然还有一些细节，什么细节呢？第三个，什么呢？记住了，只能将索引数组，而且必须是下标是连续的，有点的类似，但是 for 是便利用的，对不对？它只能将索引数组下标是连续的怎么的转为变量，对吧？比如说我现在这么去做，我把这块来一个8，看一下行不行？看一下，刷新一下，是不是只有妹子出来了？这两个2和这个1，这个根本都没找到，是不是这个问题啊？啊，所以下标不连续不行吧？那同样，下标对是关联的，我这边用万，看一下，这个是万不行了，这是不是就变成零了？零会给谁？零会到了 A。对，看一下，是峰哥第三者出来了，第一个变量没有，所以它这个原理猜咱们也能该猜到吧？例子就是将数组中的什么下标为零的给第一个元素。下标为一的给第二，下标为三给第四个，你有几个它就从按下标的那个连续的下标去复制的，所以这个其实没有 forEach 那么强，对不对？等于 forEach 变量也可以这么去做，对不对？但是麻烦，这个给我们提供了一个直接的一个工具帮我们干这活，那我们这样的就不行了吧？所以一定要记住这个，只能，我再重复一遍，只能是连续的索引数组才能够做到这一点。OK， 它是按下标零和一去找的，一定要记住啊。这得写一句，是按下标什么零开始找的，对吧？这一点完事了，那么我们怎么办？比如说，我在这里边我只想接收妹子和风格，我不想接收第三者，怎么办呢？那你就别写第三个，是不是就可以了吗？怎么的？不一定是个数完全一样，只要按顺序就行，明白这意思啊？按顺序就行。那我现在不能跳着接，对，看见结果，现在就什么风格和妹子就没有第三者了，是这意思吧？那再有，如果我想接妹子和第三者，那怎么办呢？不想接收风格这个，对不对？你用三个变量不输出这变量不就完了吗？对不对？但是不输出这变量是可以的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变量还是真实存在的，对吧？有，它还是暴露在外边的，有可能被别人用到，或者那个值篡改，对不对？怎么办呢？又跟函数的语法有点违背了。我这个参数可以空着，对，这样的话我就接收第一个、第三个。当然，如果你是接收第一个、第五个，那中间空几个就看你的应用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对，但是普通函数的参数是不能空的。你不能有两个逗号的啊，逗号又隔在这儿，这样的话就接收第一个和第三个，而第二个没有接收，妹子第三者，妹子和第三者，那是妹子第三者啊，妹子通常不做第三者的，来看一下，这个结构是不是就可以了？所以咱这块需要再记个笔记，第四点什么呢？可以怎么呢？在 list 参数中通过什么空项，对不对？通过空项来怎么的选择性的接收，对，数组中的元素，对不对？那格式就是这个格式。听懂了吗？这就是我们 list 函数的全部语法，当然这个 list 用的地方非常的多，听懂吗？不一定是这样的，比如说咱们后边经常会用到，再跟大家重复一下，不一定非得变成在数组这用啊。为什么单独的讲 list 的？就是因为它在各个场合都能用到，
对吧？比如说有这样的一个字符串，对吧？有个前缀，比如说，峰哥好帅，就这样的一个字符串，对不对？那我想把这个切割变成两个变量，对吧？通常我们可以，我不一定在循环，我们又没在循环里边吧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呢？你看，直接 list 这块接收一个名字，后边接收一个属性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两个等于用 esprod 分割，按什么分割呢？按下划线分割什么呢？分割这个字符串，对吧？然后这块输出 $name。像这样的情况非常的多，只要是你想把它转成变量的，都可以用到这个函数，对吧？我们来运行一下，不管怎么处理都是峰哥好帅，对吧？好，那咱们这节课 list 咱们就介绍这里，对吧？记得应用的场，记住它这个四点最主要的特性，对不对？应用的场景可必局限于什么？和咱们的 h 和还有那个 while 循环去变成数据用的，各个场合都能应用，清楚吗？好，谢谢大家，咱们这节课 list 就教到这里，好，再见。